欢迎各位继续收看天天视频会。我想呢，每一个人都会有一张儿时的无敌照，那种照片呢特别的逗乐。大家可以看到我身后的大屏幕，这些呢都是一些儿时的照片。不过摆在现在呢，没有最囧，只有更囧。四川就有两个孩子学会了隐身术。您看这几张图，昨天在四川有一位阿姨哭着报警说两个孩子不见了，结果呢警察赶到之后赶紧仔细找人呢，结果发现，我的天哪，原来这两个孩子一身泥巴躲在工地的泥水沟里玩呢。您瞧瞧这浑身泥巴的模样，不仔细看确实是和景色融为一体了。网友们大呼，这俩孩子不得了啊，绝对的特种兵料。不过乐归乐，作为家长呢，您得看好孩子在工地的泥水沟里玩耍，万一出个事儿，那后果真不得了。